2年半前，我尝试改造这条没鱼的深山小溪，用网友们的话说，就是做一条有水就有鱼的原生溪流。现在距2021年第一次放种鱼过去差不多20个月了。目前这条溪流彻底摆脱了去年大旱的影响，水流量是恢复了，可惜去年自然繁殖的鱼苗基本所剩无几。目前我们只能在下游之前没有干透的小水潭里，才能发现一些干旱幸存下来的鱼苗，但也不多。同去年夏季看到的比较反差还是挺大的。去年那场面真的太激动了，有水就有鱼苗，遍地开花。今天还是老样子，进山探查。现在正值春天来了，万物复苏，又到了动物们。好吧，顺带放流冷水种鱼，更利于它们自然繁殖。我刚刚在这里发现一个黑影啊，从这上面密林里面窜上去了。我们看这是什么在这里？哦，这是一坨屎吗？还是什么？这应该是刚刚我过来的时候把它吓一跳，吓得喷屎了，应该是。这个动物粪便里面密密麻麻的好多像类似植物种子一样的。不行不行，再看我就是狗。哇，这里面好多种子啊，不会是果子狸吧？不对不对，这样操作不行。我们继续往前面走。像类似这些去年干透的地方，并未发现鱼苗和黑河虾等其他水生生物。现在水流刚恢复，其他水生生物游过来也需要一些时间。哇，这里这么多蘑菇啊！这个我不知道能不能吃啊，我让大家看一下，长了这么多。有云南的朋友吧，你们应该知道这个是啥蘑菇，因为你们那边什么样的蘑菇都有，见多识广。千万不要告诉我这个能吃，然后叫我躺板板啊！我可不想找个阴凉的地方躺下。我在想要不要带回家啊？算我带回家吧，万一能吃呢，是吧？就这么扔掉了，太可惜了。好家伙，这里还有这么多，你看，今天是来进货的嘛。就是不知道能不能吃，但是我看这样子好像是能吃的。看这个味道，我闻到好熟悉的味道，应该是可以吃的。然后这边这个是可以吃的，这个我知道啊。然后摘下来，漂亮。这里这个也是可以吃的，我知道。然后这边这个没见过。像那个太岁一样啊，我想起了那个西安的女记者。说真的，穿行在这些地方啊，其实蛮危险的，很容易碰上毒蛇。我觉得一切都是命中注定的。此行的目的地到了，看前面这里，这里就是我们要放流种鱼的一个深潭啊。看这个里面，去年干旱都见底了。今天我们带了10条鱼，这路途有点遥远，这个水都变得有点浑浊了，一半是多鳞鱼，一半是西子斑，我不知道能不能看到。我们先过一下水啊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这个水温是14摄氏度，还是比较冷的。希望这些环境他们能喜欢。哇，这个水潭放10条鱼差不多。我们此行的目的已经完成了，接下来就希望这些种鱼啊，作死的生鱼宝宝。哇，这些花掉下来还是蛮好看的。好了，回家了。